窑烤披萨是南投市新埔社区观光公园的一大特色。新埔社区的居民为民国一百年搬到这来了后，一直在思考未来发展方向。既然之前都是种树农业，都要提供来民众上新鲜的料理。那我们希望就是说，我们能够提供最安全、最好的食材给我们的消费者。那食材的话，我们是尽量用最新鲜的，所以有客人跟我们预约到我们果园来的时候，我们都所有的食材都是当天的食材，哦，当天采购的食材，尽量使用我们山上的我们班员在山上种的食材。搬到南投市了后，政府都分配一户有两分地，经过大家的讨论，决定来种百香果。透过政府的辅导，因是成功生产出好食的百香果，但是这个时阵，佫拄到了一个问题。那种百香果，因为我们发现就是说，纯粹种百香果，它没有办法过活，因为它的经济规模不够。它两分地的话，经济规模不够。那我们就想，那我在家里就跟我老婆跟班员大家在讨论，就是说要如何来提高我们的收入。为了要做观光公园，还阁特别做游，希望会当变成一个特色。食过窑烤披萨的民众拢感觉真好食。那这个客家披萨真的跟我们平常吃到的披萨不太一样，而且它就是有咸猪肉的那种香气，然后还有一点那种客家咸菜的那种咸咸的味道在里面，但是我觉得比较好吃的是，因为它那个甜椒、彩椒带出了甜味，所以让整个披萨风味都不一样。为着要伫这个所在继续发展，伊嘛用当地的食材研发出真侪产品。郝先生表示，为着要增加通路，伊常常会参与一挂点售会，希望伫未来会当吸引更加侪人来到新埔社区，带动社区的产业发展。记者吴伟麦采访报道。